来了，天！蔬菜让尝。我不吃。哦，我不吃。我也不吃。让来让去没人吃，让尝。大兄弟喝一个。不给你吃了，有点少。我不吃。路过的老铁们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再走吧，感谢。谢谢。还行。哎妈呀，烫出了皮了。开始了已经。录着呢。录着呢。你看他一下点了2下。没事没事。哎，烫出了皮了。这是。来了，天！拉丝大肠头。好的。硬头皮。刚才有点多了。尝尝我的手艺。怎么样？这。为什么我老拉不开似的？慢点吃，你嚼碎了，嚼碎一点。拉不开是，你着急啊？你再试试啊。哦，原来是一定要这么销魂。真的啊，他们都这么吃。好销魂。他们都这么吃啊？我觉得应该是，肯定我的知识不对。路过的老铁们，别忘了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再走哟，感谢大家。就是。来，老铁，水晶腊肉，透明不？透明。哇塞！都没熟了。熟了。
哎，这更水晶。啊，我知道啥原因了。冻的。没溜透。但也好吃。哎呀，真香！好吃吗？我来一块吧。给我来一块。给我来一块。美颜掉了。啊！我的妈！你抢我美颜，老妹儿。这是要花生酱。路过的老铁们，别忘了点个赞，留个关注再走哟，感谢。这是。来，老铁，鸡冠子油。我干吃播5年了，都没吃过这玩意儿。你尝一点，一点点，尝尝可香了，是吧？是。是不是挺好吃？而且没有想象中那么油。不油。哎。好吃！路过的老铁们点点赞，留个关注再走哟，谢谢。来了，老铁，今天吃腊肉。透明沙拉肉。太亮了，吃还香一点。
太烫了，凉一凉。继续吃。这样吃不烫。